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凯。首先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，国庆节放假，大家也可以在家好好的玩一下，放松一下了。小朋友和大朋友们都可以好好散散心玩一下了。我现在也是在县城的，本来也是过来接孩子们回老家，好好的团聚一下，好好的放松玩一下吧。但是这两天这个就是好多小朋友都是感冒咳嗽，梦想也是前几天是感冒咳嗽，刚好一点了，不过现在还是有点咳嗽。然后紧接着孟航这两天，从昨天晚上就开始，前天就是发烧，然后昨天又发烧，吃药都不管用了，今天就是一整天都不想动，所以我们就去下边打上点滴，一天肯定还是不行，得过几天看情况吧，看情况，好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再准备回老家吧，孩子们也是着急回老家玩的，是不是梦想？给叔叔阿姨说个国庆节快乐。叔叔阿姨，国庆节快乐。永远开心。永远开心，永远快乐。好，永远快乐。我们也准备吃饭了。